还没睡？你喝酒了？妈，喝酒的报告啊。偷听你在上厕所很过瘾啊！哇，还穿着约会的衣服，想要我占你美啊？啊？你今天说有惊喜要等我回来，不过刚才Stanley过来，所以我临时赶去赴约，没有来得及通知你。生日跟男朋友一起庆祝，天经地义啊！我本来是以为你一个人过生日怪凄凉的，才想要随便跟你庆祝一下。既然 Stanley 有空，我乐得清闲。谢谢他还来不及，你不用太在意。是吗？那你之前说的惊喜，你跟男朋友去高级餐厅用餐还不够惊喜啊？好，今天看你穿得这么正，不如我牺牲一点啊！送你一个生日之吻。你当真啊？这么老土的事情还是留给那个 Stanley 吧。对了，我忘记提醒你了，你那老土保守的性格呢，要改一改。男人看你这么迷人，一定会想要有肢体的接触的。你这样就错了。你要让他靠靠、抱抱，必要的时候啊，刚才烈火也是自然现象的。你是认真的吗？谢谢你的生日惊喜，不打扰你了，晚安。有没有犯我？我应该祝福他。一定是喝多了，酒精真的是害人精，害人精。在偷看什么啊？哎，我问你啊。今天你阿姨有没有心情不好啊？哦，你又惹她生气啦？没有。阿姨早。你们两个还不去吃早餐？一心，要迟到了，快点。哦。阿姨，我吃叫妈咪吃早餐。嗯。不好意思啊，昨天我喝多了，我乱讲话，你不要。我只记得昨天很开心的吃了一顿生日大餐，其他的都不记得了。你坐。早。早。哪杯嘛？很想杯嘛。一大早去杯嘛。早伯父。早，今天这么早起？今天星期三早餐应该是伯母最拿手的炒面。早起的人呢有面吃。不对。没错啊，星期三是吃炒面啊。不对。1、2、3、4、5，少了一张椅子。哦，一定是外婆昨天不小心收起来。没关系，我去拿。1、2、3、4、5，少了一碗面，不会不小心又收起来了吧？今天的面呢刚煮完，不够分。你吃我这碗吧。啊，不必，我吃杯面可以了。杯面也没了。哎呀，我差点忘了，我今天约了朋友吃早餐，你们慢慢吃啊，我去吃好料啊。老太婆，只不过炒多一碗面而已嘛。怎么？你以为我故意不让他吃吗？是不是因为我啊？哎呀，你是我的女儿，他是外人，怎么样呢？再说，他也是时候该搬了。
么样？一点印象都没有吗？这些照片是我拍的，为什么佳琪要瞒着我呢？可能他不想你不开心吧。当时的情景，你完全都不记得了。再仔细想想。我只知道我的丈夫叫子豪，是照片中的这个人，可是我对他一点感觉都没有。怎么会没有感觉？他是你丈夫，自己丈夫背叛了自己，怎么会轻易忘记？你就当作若无其事，让他为所欲为吗？你不恨他？你不想知道他在哪里？你不想把事情搞清楚吗？对不起啊，佳妹姐，我刚才太激动了。我只是想着让你早点恢复记忆，早点把孩子们找回来，让佳琪背负了3年的愧疚，也能早点放下。我忘了顾虑你的感受。不，你没有错，是我没有用，什么都记不得。不是的，我真的觉得子豪大哥他错得太过分了。我本来还希望这可能是一场误会，谁知道究竟怎么了？也不知道该不该告诉你这件事，佳琪都不知道的。放心好了，我答应你，不会告诉佳琪。这些是我爸的一个老同行，偷偷向我爸爆的料。看来他很爱这个女人。记得侦探社曾经着过火。着火？当时我正在放假，是老板娘发现的。哎，我记得是3年多前的事。无缘无故怎么会着火啊？当然不是无缘无故的啦。那是什么缘故？不知道。哎，这件事情呢，之所以没有报警追究，是因为老板说，反正侦探社也没有什么损失啊，不想事情复杂化，影响侦探社的信誉。哇，这样你们也信啊？哎，如果不是意外着火，那根本就是蓄意纵火。那又怎么样？啊，你们不怕？唉，做我们这一行的，得罪的人多，有人想要报复，也不是什么新鲜的事啊。那也不能无法无天嘛，啊！我们只是做工的，老板都不管，没有理由我们去追究啊。对啊，我们的工作是帮委托人侦查，而不是侦查老板的仇家。没错，八卦呢虽然不是什么伤天害理的事，可是八卦老板的事，就是等于在跟自己的饭碗过不去。那还是乖乖的做好本分，代代平安比较重要啊。你怀疑那场火跟失踪案有关？你不觉得那场火很巧吗？而且事无有意被低调处理，谁放的火？为什么放火？为什么不报警？
我听姐说有件案子暴露了侦探社的身份，被对方找麻烦，所以放火恐吓。那不是更应该报警才对吗？当年的闭路摄像有没有记录什么？没有。哦，该不会被刻意删除了吧？哎，这一点我倒没有想过。阿奇呀，伯母，哎，你怎么躲在阿奇房间呢？我没有躲，我是光明正大来找 Madam 聊天的。聊天不能到外面去吗？还坐在女人的床上。椅子不够啦。妈，你不要那么大惊小怪啦。一个女孩子家随便让男人进房，还坐上床。伯母，我们什么都没有做，没有。好了妈，找我有什么事啊？我炖了人参鸡汤 ，Stanley 没空来喝，你帮我送过去吧啊！我跟仁义谈完之后，我就送过去。还谈呐？你还是先去送汤吧啊。那好吧。拜。我去坐我自己的床。哼，真是越来越不自动。哇，好香的人参鸡汤！如果天天有这样的好汤喝，就太好了。这不是志文和志杰的照片吗？嗯，我想透过互联网，让更多人一起帮忙寻找他们的下落。你自己的工作已经那么忙了，现在还要忙这些？你忘了我说过要跟你一起分担吗？怎么了？有心事啊？最近我姐好像闷闷不乐的，我问她为什么，她又说没事。那你要多留意她了。嗯？我担心她为了想让自己恢复记忆，而给自己太大的压力，憋着心事引发忧郁。通常忧郁患者容易失眠、食欲不振，如果严重的话，甚至还可能产生幻听或幻觉之类的妄想现象。我会留意的。对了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爸已经联络了在马来西亚的老朋友，帮忙查找在这3年里接触过佳美姐的每一个人，相信很快就有消息。只要找到子豪的下落，一定很快可以把孩子们找回来。谢谢你。干嘛跟我客气啊？你是我女朋友，帮你是应该的。看来今天是 PG 级了，应该不会有儿童不宜的画面了。哎，对了，梅德嘛，上次你说的那场火，你查到怎么样了？梅德，不会吧？你好学不学，学我发白日梦，没事吧？有动静，跟。搂住我的腰，搂住我的腰，把头靠到我肩膀来。你不要误会啊，没有一点肢体接触，我们的戏就不逼真、不到位。来，靠过来，靠近一点。啊，到位了吗？啊，到了。啊，胃出血了。行动。OK。你不要趁机吃豆腐啊！我是说拍照。好了，任务完成。从你的眼角慢慢的明了，我能做的很少。原来你是
藏着伤，但不想和我聊。戏演完了哈。上次你说的那场火，我已经帮你向我爸探听过了。表面看起来是仇家找麻烦纵火，其实是债主放火追债。我爸暗地里帮子豪哥疏通过几次，这也是为什么侦探社遭纵火后并没有报警。他为什么会欠钱呢？欠了谁的钱？这个，因为女人。既然他这么在乎那个女人，为什么不离婚呢？这个我也很疑惑。如果真的没有感情，可以离婚；如果真的想要孩子，可以争抚养权。为什么要找人拐带自己的小孩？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真的不记得了。最让人不明白的是，他既然拐走了自己的小孩，为什么还要重伤你呢？我也是想知道，他为什么这么狠心？佳美姐，你记不记得，曾经因为工作的需要，你学过跆拳道？我有吗？还考获了黑带段数哦。我一点印象都没有。我学过跆拳道，子豪对我没感情杀绝，不是他不想，而是他没有机会。你为了自保而还击，也是很正常的反应。不可能的，我不会做出这种事的。虽然我没了记忆，可是我知道我不会伤害我家人的。你现在连自己是怎么样的人都忘记了，事发时又遇上了丈夫背叛你，想要置你于死地。在那种情况下，任何人都会全力还击的。难道真的是我伤害了子豪吗？不可能的，不可能的！佳美姐，佳美姐，你冷静点。我们现在只是猜测，没有人说你伤害了子豪哥。真的不是我。别担心，没事的啊。不要告诉佳琪，不要让我家人知道。我们回来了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阿奇呀，今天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Sandy今晚过来吃晚餐。哎呀，怎么可以让你这个客人亲自动手呢？哎，我来。伯母，你不要见外了。每次喝你煮的好汤，我就只是帮点小忙。你呀，真会说话。油嘴滑舌。哎，阿奇呀，Sandy买了一件晚装给你，很好看的，我摆在你房间了啊。干嘛那么破费啊？伯母对我客气，你也跟我客气起来。这叫无功不受禄，天底下是没有免费的晚餐的。哎，可是天底下就有白吃的人呢。我没有啊，我对这个家是有贡献的，伯母。对，大家都有贡献。一心去叫妈出来吃饭。妈咪说她今天没有胃口。姐没事吧？我去看看她。哎，你跟去干什么？去做点贡献，关心佳美大姐啊。那是女人的房间，女人谈心事，你那么多事做什么？阿美最近的精神状况好像不太好。伯父，我认识几个不错的心理医生，有必要的话，我可以带佳美姐去看看。心理医生？哎，我女儿可不是神经病的。不是只有神经病才看心理医生的，是一些心理辅导和治疗，就好像感冒看医生这样，在外国很普遍的。是吗？Sandy 说没有问题，就是没有问题，我就是相信你。好了，食物都凉了，吃饭吧。哎，那是佳美的位置。哦，那我去拿椅子啊？你的椅子坏了，我丢掉了。然后我差点忘了，我今天有 party， 有几个超级模特约我吃饭，不好意思啊，有异性没人性，那是人类的天性。你们慢慢用，不陪你们吃了。
这个好。哇，谢谢。陈伯，他睡着了。这几个晚上，他忙着跟我马来西亚那边的朋友寻找线索，一定是累坏了。Stanley， 佳琪带他来给你了。来了。这些照片。看来是瞒不了了。最近我向一位老同行打听，他终于告诉我，3年前马国有一位黑帮老大委托他调查他的情妇，结果发现跟他情妇有染的男人竟然是子豪。那家伙向子豪哥勒索了一笔钱。子豪没有想到对方贪得无厌，子豪他有好几次偷偷向我借钱，我还以为是他家里有急用，后来才知道他曾经向高利贷借钱。你还记得侦探社那场火吗？那是追债的人放的。所以姐夫不报警，是想息事宁人。我想你姐夫应该是很后悔，他不想让你姐知道他的不忠，他做了很多事，但是后来被你姐发现了，你姐才会跟拍你姐夫。真不敢想象，如果佳美姐记起了这些过去，会受多大的打击。老公出轨，还成了人家情妇的情妇，这种打击对于一个一心一意为家庭付出的女人来说，比要她的命更加残忍。姐最近情绪低落，该不会是记起什么了吧？佳美，哎，怎么了？哎呀，你小心一点嘛，鸡蛋现在很贵的。对不起啊，哎，妈，什么事？没事吧？你看，你姐把我刚买回来的鸡蛋都打破了。才几个鸡蛋，没关系啦。姐，你没事吧？姐啊，有人在偷看我们，这是真的。谁在偷看我们呢？不知道，但是我感觉得到。你要相信我。好，我相信你，有我在，没事的，嗯。
你要小心。我会的。姐啊，你先去休息吧，我来收就好。佳琪呀，你姐是不是这里有问题呀？妈，你不要胡说啦。要不然怎么一直说有人在偷看我们呢？哎呦，搞得我快发疯啦！我担心他为了想让自己恢复记忆，而给自己太大的压力，憋着心事引发忧郁。通常忧郁患者容易失眠、食欲不振，如果严重的话，甚至还可能产生幻听或幻觉之类的妄想现象。佳琪，佳琪，你没事吧？姐有可能有些忧郁的症状，下次她再说什么，你就顺着她吧。忧郁，会不会闹自杀？妈，报纸都是这么写的嘛。要不然叫 Stanley 带她去看心理医生吧。再观察一段时间吧。为什么他要这样对我？你别再难过了。你说我应该怎么办？我跟你说啊，那个男的这次死定。想不到你跟 Madam 一出马，就马上给他定罪了。哎呀，这个女的应该醒醒啦！不过那个男的有钱又有样子，也怪不得那个女的一次又一次的原谅他。一次不忠，百次不用，你听说过没有？哇，你吃错药啊！你不是常常说要给男人第二次机会的吗？这种花花公子一看就是死刑，懂吗？我看你是嫉妒那个男的又帅又有钱吧？这是一家不错的家庭辅导中心，你跟他一起去吧。如果你还想给他一次机会的话，保重啊。你叫这个女的给那个男的机会 ，Madam， 那个男的是从犯，已经第二次去偷吃了。这种人狗改不了吃屎，你送他们去辅导干什么呢？浪费辅导员的青春，直接判死刑。是委托人自己要给他机会，难道你要我叫他们分开吗？就好好祝福他们吧。那你不是送他去死吗？这女人脑袋不清醒，你也不清醒啊。有些女人，你不让她自己跌得头破血流、粉身碎骨，跟她说什么大道理都是没用的。你没事吧？我觉得你们两个都不太对。今天你们两个突然好像角色大对调，你变成他，他变成你。不对，是2合为1。哪有？不可能！是不是？都说你们有默契了。反正我说那个女的不应该原谅那个男的。也许你应该去告诉那个男的，叫他好自为之啊！这一次遇上让他死心塌地的女人，也许下一次没有那么幸运，头破血流的就是他自己。嗨，大家好。Stanley， 上班时间还真清闲啊你啊！来接女朋友吃晚餐。啊？天还没黑呢，这么早啊？还要去扫冰啊？你不是连这个也不懂吧？我去拿包包。Stanley， 你的时间可真准啊 ！Madam 刚才有空，你就出现了。心有灵犀吧？可以走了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怎么样？是不是这里酸酸的？不要趁机乱摸啊！手脚安分点，为老不尊，教坏子孙。神经病啊！哼，摸算什么？
抱都抱过了，哼。怎么了？没胃口啊？没胃口就别吃了，待会吃点甜品吧。有时候跟着心情走，心情不好的时候就不要勉强自己。我希望你每次看到我的时候，就好像我看到你一样开心，千万不要有压力。对不起，我在烦你姐的事。我已经帮她和心理医生预约了时间，有些事还是留给专家去解决吧。能借我10分钟吗？啊？这10分钟内，只准想开心的回忆。有人欺负你，我会保护你的。要是你不在，我怎么办呢？傻瓜，我是你的守护天使，怎么会不在呢？不要，我也要当天使。好了好了，我答应你。慢慢的明了，我能做的很少。原来你藏着伤，但不想和我聊。危险的电影像某种预告。坦白的计较，最后流着眼泪，坚持独自走掉。深深的拥抱，我还在燃烧，但你心里的浪潮。你退步了。好，看来我不能手下留情了。放马过来吧。越是挣脱越缠绕，我比你明了。
看来今晚你应该没什么精力胡思乱想了吧？谢谢你，谢我干嘛？我也很开心。谢谢你陪我一起散步回家。没错，换成是我才没那么笨，自己一个人走路回家。一个人走路回家很笨吗？对呀，这条路以后你还是不要自己一个人走了，知道吗？你从小到大都怕给人家添麻烦，什么都要靠自己。你是女生，让别人来守护你是应该的。Stanley，本来可以2个人走的路，一个人走不是太可惜了吗？做回你自己吧，那个弱小的朱佳琪，结束你的英雄主义，让我来保护你。嫁给我吧。Stanley，太突然了。这戒指1年前我已经准备好，要不是你失约，你现在已经是陈太太。你不肯答应，没关系，反正1年我都等了，我可以再等你考虑。不过这戒指，我希望你先收下它，直到你愿意戴上它的时候。早点休息。你要的不是我心碎的失去轮廓，曾经给你的感动，只是情绪的波动。你要的不是哎呦，怎么今天不找道尔迪还白迪呀？今天没心情，不要管我。是不是嫌他们没有新鲜感呢？最近我来了个 supermodel 的水准，很搭你的品味啊。有没有林志颖的智慧和美貌啊？有的话也不会让你这样的消费。还站在外面干什么？还不快进来！你真以为你是 supermodel 啊？腿还不错，身材还可以啦。连你也不知道谁陷害我们？我只知道是有人嫉妒我，趁机向大老板告状。如果我们真的有什么，我认了。可是我们是冤枉的。没错，因为这件事呢，我堂堂得奖摄影师，现在变成了摄影师，这股冤枉气，我一定要把它吐出来。
这不是私家侦探吗？我雇佣你，你帮我查这件案子，多少钱？你说。别傻了，如果要查这个案子，我干嘛收你的钱呢？只是这1年内什么线索都没有，无从查起。再说，他们有黑帮势力，你不怕？当一个人已经没有什么好失去的时候，还有什么好怕的呢？没错，我现在也没什么好牵挂的，怕什么呢？我手头上有一些照片，不知道能帮得上忙吗？这些照片是后来我被艾德蒙赶走前，在他书房发现的。在我们被下药之前，艾德蒙其实就已经在注意我们了。所以一直就有人在偷看你，难怪有人可以看图说故事，害我们跳进黄河一死不清。阿奇呀，你到底打算什么时候答应 Stanley 的求婚？妈，你不要那么紧张好不好？这个时候我随便拿。哎 ，Stanley， 国父，进来坐啊。Stanley， 那，紧张的人不是我啊。佳琪，今晚我和我爸赶去马来西亚，有子豪的消息。的就怪我太自我。